陈坤发起的心灵建设项目“行走的力量”在上海电视节期间走进华东师范大学，与600多名学子畅谈行走的意义，诠释心同行的内蕴。积极做公益的陈坤在电视电影节期间，把自己的时间安排得紧张又有意义。他最期待《画皮2》作为电影节开幕影片的那天。 马上就是父亲节了，今年陈坤要在上海度过这个节日。说起不能在家陪儿子过节，陈坤有些小失落。不过陈坤还是非常希望能够收到儿子节，不能够在家人身边，但是我还是很希望，就是父亲节的时候，所有的父亲都健康快乐，并且我也希望所有的孩子都会孝顺父母。